人摄影作品修改22引导构图。这是粉丝投稿的一张照片，是在一个光线非常好的一个非常有纵深感的通道。然后呢，人物由于太多了，很多人在拍照，所以很难找一个人物来当主体，画面就不干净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取上面的这一块地方有一个光线的引导和一个纵深感，只取这种纯粹的光影去拍一张。这张照片呢是在一个荒野上，然后有一个僧人在看着远方，他其实是有一个视线引导的，通过这个僧人的视线把我们引导到后面的山景里面。我们裁一个树构图，把它放在3分线，带到更多的景，然后呢，游泳在原野，眺望风声的感觉。满岛。